科学繁殖，共克时艰，我们一定能够打赢这场防疫攻坚战。愿疫情的阴霾早日的散去，家乡人民定能早日战胜疫情。相信家乡的疫情终会过去，阳光终能到来，让我们一起祈祷，祝愿家乡平安顺利。希望大家积极配合政府，做好防疫措施，同舟共济，守望相助，共克时艰，早日渡过难关。我们相信在家乡湖州人民共同努力下，同舟共济，一定能够早日战胜疫情。省市上下齐心协力，砥砺奋战，我们侨界积极响应，八方支援，凸显侨领责任与担当，一起加油，共克时艰。我们相信在湖州市委市政府的领导下，在家乡的父老乡亲协力抗疫下，一定能够早日战胜疫情。疫情爆发以来，我们土建团队与大家共克时艰，始终关注着疫情的变化，每一天派出志愿者协助我们社区做好疫情防控工作。同舟共济，守望相助，共克时艰，希望疫情早日结束。侨心抗疫，共克时艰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有湖之舟，一定能赢。湖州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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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世界有那么多人，人群里藏着一扇门，我迷蒙的眼睛里长存初见你蓝色清晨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多幸运我有个我们。疫情无情，人间有爱。疫情无爱，人间。云中的晨昏，常让我忘了。